鸟行动持续在立法院外进行，喊话在野立委停止国会扩权，在复议案投票时让修法重回讨论。再一次呼吁，明天的复议案不要维持原决议，让这个讨论可以从长计议，纳入更多公民团体、专家学者的建议，才是好的国会改革。周三晚间聚集五千人声援青鸟行动诉求，而周五议场内将表决复议案。亲蓝方面同样号召蓝鹰行动，包括八百壮士等团体将动员。警方当天规划青岛东路天桥以西到中山南路慢车道为青鸟行动路权，而青岛东路另一边到林森南路规划给支持修法的群体。我们台北市政府警察局为了区隔双方支持民众，避免相关冲突，也在立法院周边会部署相关的警力，总共部署了500名警力，四个分局来进行相关的安全维护工作。我们警方这边也特别呼吁双方参与的群众，明天参与活动时务必保持和平理性。警方动员500人维安，也呼吁不同意见的民众理性表达诉求，不要有激化或挑衅的行为。现场电视曾一豪、刘姿莹，台湾台报道。限制我们要维护自由的条件的这个。